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奇德，今天是奇德讲健身的第45集。在两个礼拜之前有发起了一个抽奖活动，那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所以最近有点忙，到了今天才做出一个抽奖。那在影片的最后会有抽奖的过程以及名单，要留到最后哦。今天来开箱的是一款训前，所谓训前就是在运动前吃的营养补给品，是渴望可以增加你的运动表现的。那它到底有没有效，你可以去看一下一分钟奇德讲健身的第18集，那时候有详细的介绍。这是开箱的品牌叫做 C4， 在台湾比较常见的话会是以这种形式。那这种形式的话，通常是粉状的模式，它有分成30份以及60份。上次开箱的是在美国买的这种水手罐的，它属于跳跳糖的模式，它一罐大概要100块钱台币左右。这一次比较特别点，也是从美国买回来，这一次是这种铁铝罐模式。那这一次买了两种口味来开箱看看，绿色的话这个是柠檬口味，橘色的话这个当然就是橘子口味。那看一下营养成分表，在绿色除了叶酸以及 B6 以外，其他大概都大同小异。相较于粉状的 C4 来说，在铁铝罐的 C4 它多了瓜氨酸，瓜氨酸在奇德讲健身的第13集也有介绍到。再来几乎训前都有的成分就是丙氨酸，这个也在奇德讲健身的第14集有介绍到，它就是会让你喝完麻麻的感觉的最主要来源。另外还有 betaine 甜菜碱、酪氨酸，还有200毫克的咖啡因。在台湾所买不到的粉状的 C4 里面有的咖啡因量大概是150毫克，所以铁铝罐稍微多了一点点。在奇德讲健身的第11集有介绍到咖啡因它的功效，它到底有没有效，以及它为什么有效或没有效，大家可以去复习一下哦。那么话不多说，立马来开喝。首先必须要一个杯子，换潮一点的杯子好了。噠噠，然后加点冰块。好，那来喽。首先我们先试喝一下橘子口味的，就它这样看起来讲，它也没有橘色的啦，就是透明的，应该是没有加色素。大家知道我在拍影片的时候大概都是晚上的时间，现在是晚上凌晨3点，我喝 C4 到底要干嘛？好，没关系，还是试喝给大家看一下。所以在橘子口味的话来讲，那大概就是雪碧的味道。那我们换另外一个口味。OK， 好，那换另外一个柠檬口味，这是绿色的，我还是不要倒太多好了。其实这样，我觉得蛮好喝的，那一罐蛮贵的，一罐大概也是100多块钱的台币左右。就是如果它摆在星巴克里面卖，感觉应该还是会有人买，对不对？而且这样一罐大概可以倒个2杯左右，如果加冰块的话，来喝喽。它感觉就有点像青苹果的气泡饮料。我知道了，它可能在这个口味它里面多了一些叶酸以及 B6 的原因，可能是因为它看起来黄色的，就是跟维他露 P 看起来一样的颜色。等一下，我突然想到还要抽奖一下。我统计了我电脑分享的人，那我把所有分享的人都写在这两张纸上面，一个分别是脸书的，一个分别是 IG 的，全部大概12个人而已，好少人气哦。好，没关系，那我们就从这个12个人当中去抽出5个人。我使用的是一个抽奖机器，这个是脸书的，这个是 IG 的，那我们就借由这个随机产生记忆，从1号到12号，对吧？1号到12号，现在出随机产生5个，预备备，开始。好，所以是1、3、6，然后9，
以及12号，哇，这个根本是3的倍数嘛。OK， 那就是一雪洛克 Jason， 3开央任，6江品学，9 WYCS 9635785，12 The 87875。的87875 78 ，OK。那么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边喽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不要忘记每个礼拜五、礼拜二的晚上8点钟，记得讲健身。我是齐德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干嘛喝完？